嗨，大家好啊！有小伙伴问我毕业了没有，还没呢。我2015年申请到布伦瑞克美院读视觉传达专业的本科，读到现在已经第9年了。倒不是因为它难，必修的课我都已经上完了，成绩也很好，几乎都是一点几分。德国的成绩是5分制，1分满分，4分及格，1点几分大概就是85%到100%，属于优秀。我现在只还有一个毕业作品没有完成，正在蜗牛爬般的推进。它是一个大作品，不是尺寸大，是篇幅长。我在画一本关于我去世外公的漫画，总共120多页，今年眼看着就要过半了，到年底肯定是没法完成了，明年吧，争取明年把它搞定。在这里立 flag 了，我现在是怎么画画的呢？我家妹妹4个月了，我是独立带娃，要问孩子爸爸去哪儿，就是去上班了呀。每天他还要负责接送哥哥，妹妹就是我在带。他每天上午9点到12点一般能连着睡2到3个小时，我就在这2到3个小时里面画画。如果把妹妹放到床上，她只睡5分钟就醒，必须我也挨着他躺着。我就想了个办法，把 U 型枕放到我腿上，再让妹妹躺在 U 型枕上，这样她贴着我能睡上2到3个小时。所以你们也看到了，我在这9年的时间里做了很多和学习不相干的事情，比如生了2个娃呀，比如做自媒体啊。生我大儿子的时候，我得了乳腺癌，治疗加恢复用了2年多，后来又遇到新冠，幼儿园去不了呀，小崽子天天在家里妨碍我学习。德国这个学习的氛围吧，大家都知道不是那么紧迫，同一届的学生里总有那么几个是一学学了好多年的。前几天我看到朋友圈里有人分享德国留学的段子，说到德国留学有多难毕业呢？我上小学，我表姐就去德国留学了，现在我都上大学了，还没听到她毕业的消息。还有一个比较悲伤的，我从小玩到大的邻居，高考没考上一本就去德国了。先是慕尼黑大学的工科，读了3年读不下去，转学到柏林自由大一重读，又读了3年，最后得了抑郁症，半夜割腕被舍友报警救了。回国重新高考，考了西安理工，去年刚毕业。独自在国外留学，心理健康是要非常关注的，这个我以后可以开一期视频聊一聊。我自己前几个月也遇到朋友向我咨询类似的情况，他的一个熟人的女儿在慕尼黑工大读了6年本科，中间换过一次专业，现在说是学分太低被学校劝退了。在德国大学学的时间太长，学校是不会劝退的，但是要交一个超长学时费，也不贵，500欧元一个学期。他的情况很有可能是某门课考了3次都不及格，这个专业他就不能再念了，只能转专业。后来朋友跟我说，他决定要申请卡鲁大学的计算机专业，等于又得从头开始念，学的时间长我倒不替他担心，可以同时把人生大事解决了嘛，先成家后立业也是一种选择。可是这个姑娘思想又很超前，不婚不恋，不想生小孩，也没什么社交，疫情期间在家里宅了3年，比起学业我更担心她的心理健康状况。我一直都是支持大家，如果条件允许的话，可以来德国留学开拓一下视野，体验一下这边不一样的文化氛围。至于德国大学学业的难度，那就是小马过河，你要自己体验过才知道深浅。我个人的感受是完全没有网上说的那么可怕，要看客观数据也有，我在德国留学超难毕业那期视频里就分享过，德国大学本科延长毕业的概率超过50%，不过其中80%是在延长1到2个学期内可以毕业的。中国学生的辍学率包括转学校啊、转专业啊，在16%。如果你来到德国发现自己就是适应不了这边的学习节奏，期末考试心里没底，感觉要挂科，那就先不要报名期末考试。德国大学的期末考试是要报名才能参加的，没把握的话就再学一个学期，如果还是不行，那就考虑转学校或者转专业，不要等学了3、4年了再做这个事儿。德国大学是申请制，高考成绩一直有效，要转学还是比较容易的。要是综合性大学的课程太理论太难，可以考虑转去应用科技大学，那里注重理论和实际相结合，课程相对简单一些，你们完全没有必要把自己逼到抑郁，要主动降低难度，转去其他更简单的专业或者更容易毕业的大学，先把文凭拿到手。